我每天都要爬起来跳舞，我每天都好焦虑啊！我一跳错了就骂我，但是我想说，我真的我练了好久了。我不想跟之前的自己告别，因为如果没有之前的我，就不会有今天的我。最后，火箭少女们，希望你们要记住，有一个这么幼稚、脾气这么差的队友，你们每个人一定要赚大钱哦！赚了大钱，养我好吗？就未来不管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还是说你们遇到什么困难，只要我散利杨云晴这个人能帮助你们的，我一定会挺你们到底。不管是在生活上、工作上，还是感情上，我都可以帮助你们。我就是干啥啥不行，跟老板吵架第一名。但是我前阵子我压力我实在是太大了。我就是参加个比赛，我没有想到我能做女团两年。你不知道，就是那种大早上被姐妹拉起来，她告诉你要去跳舞。我这两年我经历了很多的争议啊，他们说杨超越怎么可能做女团，她跳成这样我都可以。你们看，老天他不一定是爱聪明的人，他的万分之一也会冲击到我们这些笨小孩子，所以不要放弃平庸和笨的自己，说不定老天就是喜欢你，他就是让很多人都喜欢你，你就配拥有这些爱。但是这些爱太重了，我每天都要爬起来跳舞，我每天都好焦虑啊！我一跳错了就骂我，但是我想说，我真的我练了好久了，我一上台我就错，我也是不知道为什么的，我气死了，我真的是我跳不好。我也没有十个姐妹给我打掩护了，我一跳不好就看得太明显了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小彩虹徐墨杰，再见。徐彩虹，以后请多多指教吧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傅菁，再见。我是傅菁，未来请多指教，谢谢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李子婷，再见。李子婷，你好，未来请多多指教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散利杨云晴，再见。我是散利杨云晴，未来请大家多多指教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张子宁，再见。张子宁，未来请多多指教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赖美云，再见。赖美云，请多指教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再见。我是小郭，郭颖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段奥娟，再见。我是段奥娟，未来请多多指教。我火箭少女一零一，杨超越，再见。我现在是杨超越，未来请多指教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吴宣仪，再见。我是吴宣仪，请多指教。火箭少女一零一，孟美岐，再见。我是孟美岐，未来请多指教。